副理乡长江东城和清洁队前进罗山，针对罗山村社区周遭的道路进行清扫。大家带着打扫工具，挽起衣袖，清除垃圾，扫除落叶，要打造一个整洁宜居的家园。五月份，副理乡长江东城与清洁队前进罗山，针对罗山村社区周遭的道路进行清扫，而大家带着清洁工具，挽起衣袖，清除垃圾，扫除落叶，共同来打造一个简洁的宜居家园。也希望说，家家户户也能先把自己前后左右把它整理好，然后维持干净。乡长提倡每个月，今年提倡说要环境清洁比赛，我希望大家能尽一份心意，为自己社区这样，希望也拿到最好的成绩。乡长表示，这一次扫街过程当中可以发现，道路两侧的杂草去除得相当的干净，街道也少见随意丢弃的垃圾，感谢村长以及社区民众平时对于环境维护的努力。现在各村都在动起来，各村都在，我们下个月六月份就会做一个实地上的一个考核跟评比啊，所以现在每一个村都动起来，大家互相有一个良性的竞争啊，我想会让我们富里乡过着更优质的一个环境，更优质的一个生活。对，罗山村是全国著名的有机村落，鼓励大家保持街道整洁，共同守护家园，维护你我周遭的环境整洁，让富里乡成为一个充满活力、洁净、美丽的乡镇。记者高双双富里乡采访报道。